二位，这可是我自己酿的酒啊！二位尝尝。嗯，真的很香啊！那可不是我们这个云天村的特产，青稞大曲呀、啊，嗯、是不是啊？好,好尝尝。哎哎，你不能喝酒。我怎么不能喝酒？你现在才是真正的不能喝酒。嗯、你是来照顾我的，万一你喝醉了怎么办？我酒量好着呢，周总。<laughs> 不行，哎、这水是你的。 嗯、那你也不能喝，你的脉象不稳，脾胃上虚，不适也饮丢的。嗯、啊、这,这荒山野岭的，你是不是喝醉了想对我做什么？我<走>少来无人情。周、嗯、总啊，石小姐啊，你们二位亲自到我们这儿考察、啊，那说明你们是对我们云边村很重视啊，是不是啊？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来，我敬你们。 村长不必如此客气的，云巅村山清水秀，确实是一处取水宝地，该我们敬你们才对。来来来来谢谢，谢谢。哎，哎周总，慢点，慢点，慢，慢，可以了，可以<给>，慢点。<对>慢哎呀，周总啊，我们这个酒将近七十度啊。 连我们庄户人只敢小口抿啊，你这一下子就干了一碗，真是好酒量，是不是？好酒量啊！跟福福在家比起来啊，这些，这都是小，小意思。周总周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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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看看，周总他这是怎么了？石小姐，我看啊，我还是到镇上去，请个医生来吧。 不用麻烦的村长，我们家世代行医，他的身体啊我最了解，已经喝过药了，只要发了汗，明天就能好了。哎，那也行。这样，你去休息吧，我在这儿守着。呃，不不不不，你们今天太辛苦了，这里有我就行，放心吧。哎，这不合适啊。没什么不合适的。是领导，那就辛苦你了。有什么需要的话，您再叫我们啊。那个，您先休息了。 村长，走吧，没没事没事没事，走吧走吧走吧，走吧那就麻烦你了啊！不麻烦，应该的。哎、麻烦了，麻烦了啊，不麻烦。走、哎、<呀><唉>开！让我走开！就是你，别碰我弟弟。 做噩梦了，走走。平日里张牙舞爪的像个疯狗，原来是个纸老虎。啊，不对，纸老虎都算不上。你说，要是我不在你身边的话？ 你该怎么办啊？别别丢下我！别丢下我！不要丢下我！不要丢下我！别丢下我！啊、不会丢下你的，不丢下你。 周总，躲在这儿干嘛？你先，你先起来嘛。周、哎，哎，哎，周总，我没有恶意的。你到底都经历了什么呀？冷，好冷。老公。 你干嘛？周总，<coughs> 你醒了，那正好，你把舌头伸出来，我看看。石花花，你太变态了吧！我早就知道你对我图谋不轨，就算你见色起意，但现在我最起码是个病人啊！你连病人都不放过了，太过分了吧！你你想什么呢？是你说冷好吗？真是，声音沙哑，喉咙阻塞，舌苔不用看我也知道。 你这就是气血双虚，导致火之咽喉而不散。唉，喝药没用的话，只能上手段。你、你、你干什么？你、你干什么？我警告你不要乱来啊！你，周总配合一下，只要救出啥，明天就好了。不需要。走。叔，你、你干什么？好了，很快，很快，很快。啊啊啊！怎么样？出发。叔今天我受不了了。 <对>哎呀，坚持一下你，啊、你明天就好了。吃黄瓜，呃、啊，吃黄瓜。啊